这就是大名鼎鼎的 AC-130空中炮艇，它以强大的火力而著称，每分钟可以发射7200发炮弹，火力相当于一个炮兵营。AC-130的设计基于大力神运输机。这是105毫米榴弹炮，射速为每分钟6至10发，弹药量为98发。20毫米火神机炮安装在驾驶舱后面的侧壁上，每分钟可向目标倾泻7200枚炮弹。30毫米机关炮每分钟可以倾泻2000发穿甲弹。20毫米无管加特林机炮，射速为每分钟1800发，弹药量为3000发。我们欣赏一下它的内部装填弹药发射画面，这样的高调公开，你怕不怕会泄露军事秘密？AC-130空中炮艇，机长30米，翼展40米，机高12米，最大起飞重量为70吨，它的最大时速为480公里，实用升限7500米，无空中加油最大航程2300公里，作战半径为500公里。动力系统装备4台阿尔逊涡轮螺旋桨发动机，单台功率3700千瓦。我最喜欢公开美国的武器装备，知己知彼，百战不殆，大家怎么看？AC-130空中炮艇被称作“死亡天使”和“空中地狱”。这款重型对地攻击机是美国空军特种部队的重要攻击平台。自1973年服役以来，参与了多次重大军事行动，包括越南战争、海湾战争、入侵巴拿马、巴尔干半岛冲突和伊拉克战争以及阿富汗战争。其在战场上的表现十分抢眼，能够摧毁大量敌方目标，提供强大的火力支援。